你敢信我花50万给我家猫买了一套房？可是这个屋子没有地暖，我怕它们冻着，所以整天的开着空调。结果看到电费清单时，简直心在滴血。3级耗电的空调，这谁能扛得住啊？真是不查不知道。现在不到2000就能买到很省电的空调，所以我选择了号称性能机皇的科隆净省电。深入了解后才知道，它不是简单粗暴的限制功率运行，牺牲制冷制热速度和舒适度来省电，而是采用的 PMV 舒适节能技术，可以将温度保持在舒适的范围内的同时，一晚上才花1度电左右。打开 AI 节能模式后，还能在新1级能效节能35%的基础上，再省36%的电，这不妥妥的省电小能手吗？而且几乎听不到空调运行的声音，官方测试仅16分贝。我自己在家有环境噪音的情况下，几乎感受不到它的存在，和我家猫咪走路一样轻呢。它还有4加 N 种睡眠模式，选择一个适合自己的睡眠模式，就像有一个金钟罩保护着我。熄灯后展示屏光感感应自动关闭，睡觉再也不怕强光刺眼。室外机采用稀土永磁压缩机，配3层加厚阻燃隔音棉，安全又隔音，搭配天然橡胶底垫，双重减震系统，再也不怕空调噪音吵得邻里关系紧张了。最牛的是它40秒就能暖房，800立方米每小时的超大循环风量果然不是吹的，刚开没多久就感觉浑身热热的，搭配波浪形导风板，出风自然温和，远离空调病。它还支持手机清洁功能，出门在外远程就能给我家空调做个清洁，就算出门忘记关空调也能智能操控，这样使用起来才更安心。而且白色的机身复古时尚，跟房间的奶油风真的很搭。